Hello，大家好。今天呢，我们不录指甲的影片，我们今天要来录外用膏的瓶子，叫的是500颗，所以我们会有22公斤的玻璃罐。外用膏啊是最麻烦的产品，一来是膏在制作的时候真的麻烦，二来是膏的这个容器也是最麻烦的。拿出了我们的那个外用膏的瓶子，它瓶子非常可爱哈，它用那个塑料袋包起来，这样保丽龙全部弄起来。说句实话哈，这个能够找到这么好的厂商来协助，是件很开心的事情。它把外用膏的瓶身呢包得非常的可爱，好，给大家看一下这外用膏的瓶身。为了在运输过程中不要损坏，而且我们可以看到是雾面的瓶身，所以为了不要磨到，为了不要损坏，每一个外用膏瓶子都是用手工的方式一个一个层层包扎而来。我们有很好的厂商帮我做这件事，我就要用我的人力一个一个把它开封开起来。那为什么我现在开起来之后把它都放在塑胶的桶子里面呢？那是因为我们所有的瓶子都必须再经过清洗。玻璃罐的特色就是它在制作的时候，它表面上会有一些碱性物质，依照不同的工序，内容物不太一样，一定要清洗跟消毒。像这种磨砂的瓶子更需要清洗跟消毒，因为磨砂的瓶子它会有磨砂的效果，是因为玻璃做完之后是透明的，然后它再用磨砂机去让它去滚一下，所以这个磨砂瓶子四周还会有很多的玻璃屑屑。那当然啦。好的厂商在他们工厂已经帮我们洗过一轮了，不然的话我今天拿到的不会这么干净。可是这么多年来，我们制造产品，让我学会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不要相信任何厂商，只有自己可以相信。所以不管怎么样，在我这边还是要再重新洗涤，然后烘干，然后消毒所以你看包得越认真，我现在解开就要解得越辛苦。我们以前也有遇到过完全不包的，一整箱送过来的，那也是有。所以我们在选瓶子也好，选厂商也好，我们都下了很大的苦心。很多厂商尤其是越好的厂商，他们对于他们的制程方出货量就有越多的要求。像我们现在在配合这个瓶子厂商，它的最低出货量就是500，我每次订就是500。以前我们当然也有遇到过那种什么都没有包的，什么然后保护做的不好的，那来了之后呢，撞的都是玻璃屑，都是玻璃屑有很多问题第一个事情是我会割伤我的手，第二个事情是如果我没有洗干净，那到时候会不会还要在里面玻璃屑，然后最后让客户的手受伤，这是更严重的事情。我真的齐齐的把它都放在我们的篮子里面，等一下呢，它还要被送去洗，洗之前还要再泡水，500个，这是无敌大工程。玻璃它做完之后其实都有一些碱性的物质，所以虽然看都很干净，一点粉尘都没有，可是还是有一点微微的粉尘。通常我做完不用500个整理完100个吧，我的手应该就开始有些过敏的反应，或者是会痛。所以瓶子一定要洗，这很重要。消毒完之后还要用高温去烘它。为什么呢？因为保养品其实最怕的就是里面有霉菌，这样很容易会让我们的产品在很短时间内就坏掉。然后再加上我们的尼玛贝的所有东西呢，都不放化学防腐剂，所以在这种前置作业上面，我们会更小心。因为如果瓶子不干净，会导致我们不用化学防腐剂的产品会更容易腐败，更容易坏掉。做这个是非常头大的事情。录到现在已经8分钟了，2、4、6、8、9，1、2、3、4、5、6，这样才60个而已。那我们有500个要用。那我们之前呢有找外面的厂商请他们来帮我们做代工。通常我们在请厂商代工的时候，我们就会跟他们敲好我们所有的流程。那我很讶异的事情是，有超过半数的厂商，他们的选择是不清洗。对，很多厂商会回答我的事情是，因为我们的上游已经洗过啦，可是这个我们不能够让里面有任何一丝一毫的粉尘、碱性物质或者是玻璃屑，所以一定要洗。拆封的时候顺便检查一下有没有缺角，顺便也回答一下，有时候有些客户一阵子之后会问我的一些问题。有些客户会问说我们的外用膏才10ml而已为什么要用这么重？瓶子都比内容物重很多。对我们的瓶子很厚非常厚，它绝对超过10克啦，500个嘛，22公斤，所以一个含包材要40克吧。为什么瓶身要用这么重？我们觉得外用膏它本身是一个大家每天都要带出去的东西，所以它掉在地上的机会也非常高。那我们就要选一个玻璃够厚，掉在地上不会破的玻璃瓶。另外一件事情是呢，如果它真的是摔破了不是碎出那种会刺人的那个玻璃屑在这些要求底下，我们就只能够把我们的瓶身定到这么的厚。
除了瓶身厚之外啊，还有几个问题要回答一下。我们在很久以前啊，其实我们曾经用过亚克力的瓶子，最早用过塑胶的。塑胶的很不 OK 啊，塑胶的有时候会被这个精油融化啊，所以塑胶的很不 OK。之前我们用过好一阵子亚克力瓶，亚克力瓶当然就是比较轻，而且它也不用怕摔坏。亚克力瓶可以做得比较薄，可是亚克力瓶我自己会觉得担心的点啊，第一个是虽然号称亚克力瓶哈，可是我怕的是客人外用膏放太久没有使用会不会一些亚克力的东西啊，可能会被精油死掉。虽然报告上说不会，可是我还是有点小小的担心，因为我自己的实验是若安膏用亚克力瓶放1年啊，就是那个亚克力瓶表面上是真的是有一点点怎么算软软的感觉，所以亚克力瓶就被我淘汰了。然后呢，另外一个让人担心的事情是有些品质不好的亚克力瓶久了之后会不会溶出色素？嘿嘿，那就是真的是塑胶被溶掉。我们现在用的是透明玻璃瓶，为什么不用咖啡色的，不用透明的？其实我们也用过一阵子有颜色的，用过一小阵子几个月有颜色的玻璃瓶。可是有颜色的玻璃瓶又带来几个问题。第一个事情是，有颜色的玻璃瓶分2种涂料方式，一种是它是把颜料直接混在玻璃的里面，所以说它做出来的时候就是一整个，它的玻璃任何一块都是咖啡色的。这种本身就是咖啡色颜色的玻璃，原则上来说应该是很好用的，可是实际上呢，放太久的话，超过1年之后，有时候会溶出一点点的颜色来。另外一种做法是烤漆玻璃，就是说呢，它本身的玻璃它也是透明的玻璃，它把涂料涂在外面，拿这样高温去烤一下，所以它里面是透明的，外面是咖啡色的。那这种烤漆玻璃呢，很大幅度的减少腐蚀颜色被吸出来的问题。可是它还有一个新的问题，就是当烤漆玻璃品质不是很好的时候，或者是时间过久了之后，它这个外面这个地方。可能会因为沾到精油、沾到外用膏而被慢慢溶解掉。比如有这边边外面会有血，咖啡色的血造成大的困扰，所以我们就放弃了烤漆玻璃。可是如果说用完全透明的罐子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会担心阳光直射的问题，因为阳光直射可能会把精油的这个内容物给解掉。所以为了避免阳光直射造成太大的问题，所以我们采用的是雾化的玻璃，雾面的。根据厂商的说法呢，这个雾面玻璃呢是可以挡得住日常的阳光的照射。我自己的实验是现在 OK 的再来是因为这外用膏原本里面的膏质因为是膏，也有能力可以有些阻挡的效果，所以还 OK。后来是建议客户所有客户最好还是不要让它晒太阳。为了品牌一个识别度我把所有的产品都换成是雾面玻璃瓶的状况。这个雾面带来的坏处就是它不能直射太阳，所以大家都注意不要直射太阳。跪在地上已经10几分钟了，我们整理出了大约150个吧。原则上来说，我来整理了100多个之后会跪到受不了，手会酸有人问我说，为什么不戴手套？因为我要摸到，我要去摸一下我的瓶身确认瓶身都没有什么刺粒粒，或者是确认它没有这个玻璃粉，所以会刻意不戴手套。刻意不戴手套，这就是一种牺牲自己的做法。有时候就会刺痛痛，像我这就有点红红的，指尖红红的。所以说这个不能够一次做太多试试休息。为什么要跪在地上呢？因为其实家里面或是工作室我们这样子保持着干净的状态。后面的扩皮就是会担心它有粉尘什么的。等它洗完之后呢，就是在一个比较干净 PM2.5 会控制在5以下的环境中。这也是我们刻意不把它带进室内处理的原因。现在我们把位置换移到这个琉璃台，现在要把整个瓶子拿去泡水。玻璃瓶本身有碱粉，所以我会放些小苏打，比这个化学的洗剂来的安全。然后确认一下小苏打溶进去。我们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它泡一泡，然后把我们不想要的化学物质什么的综合，然后我们要把它清洗。接下来我们就把它静置，通常会静置至少半个小时以上，暂时的和他们说拜拜，等一下再回来。现在努力洗瓶子的我先前呢泡了一点小苏打，也泡了2个小时，这先沥干。同样的我每次还是会检查一次，放在旁边先把水滴一滴。那同样的我们必须用我可怜的双手，为什么呢？因为
我怕找苏打，如果说没有洗干净会滑滑，这是很重要的事啊。那我们来看一下泡完之后的瓶子要放哪边。所有洗过的瓶子哈，把它放到烘碗机里面，用高温把它烘干。为什么要用高温烘干？因为啊，如果说你是把湿的瓶子风干，它本身会很容易沾上那个灰尘啊、粉尘啊、霉菌孢子啊什么的。那用烘干的话呢，第一个时间会比较快，大概半小时、1小时就干了，而且它是在一个密闭的烘干环境下。然后第二个事情是呢，在高温烘的情况之下，大概70度了，那个粉尘啊，或者是那些霉菌的孢子啊，其实都会被高温而杀死。这样就可以减少落尘，减少到时候我们东西坏掉的可能性，变质的可能性。每一个小细节，都累积成我们产品高品质的原因啊。那当然啦，在我们找这个供应商来帮我们代工的时候呢，我们也有提过，就是要空瓶子、洗瓶子。很多供应商选择相信玻璃瓶商已经帮我洗干净了。可是说句实话如果你自己有经过瓶子，你就知道，他们号称说洗干净上面都还是有些滑滑的东西的，也许是碱液不管怎么样，每天都要洗，因为毕竟把东西卖给消费者之后如果东西出事了，我们李宝贝还是把那个名字印在产品上面的那个名字印在上面，我们就要负好责任。这个是身为一个专业的芳疗师应该要去注意的事情。那比如我说，那为什么别人都可以，不用写的这么认真啊？我们要写的这么认真，要这么注意小细节呢？因为我们的产品没有放化学防腐剂，没有放化学防腐剂的产品，实际上它是很容易坏掉的，很容易变质。所以为了不要让它这么容易变质我们很多小细节这些小细节，也就是使得我们的成本一直往上堆高的原因之一啊。不是只有对瓶子才这么的要求，我们对原物料也是。所有的原物料，它没有拆封的情况之下，都是保存在这个30度以下，湿度控在60以下的环境里面。然后呢，我们的原物料一旦拆封不管是做成半成品还是成品都好，都是冰在冰箱冷藏起来。为什么呢？因为没有放防腐剂所以在到消费者的手上之前，我们要尽可能的把环境控制好，避免这个产品太快的这个变质。为了让大家不要因为防腐剂或是因为过敏，我们做了非常多努力。刚刚各位看到我开箱这个瓶子才开箱100多克而已，我的这个手指头就发红了。也许是它瓶子上面的残留的那个化学物质让我出问题。或也许是包装纸上的这个粉尘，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反正每次拆瓶子的时候呢，我都会过敏。我已经是健康的手了，都会过敏。那么咬指甲的客人的手那就更严重了。把客人的健康顾到是最重要的事情。因为它本身不是为了专门烘这种瓶子而去做设计的，所以说其实它不是那么好放。哪天我们变茁壮了以后准备这个专门的专门来烘的这个机器。现在放了100瓶之后，不能够放太多，放太多不容易干，所以这得1小时。其实半小时可能就干了啦，但是呢，这个多烘一点。这个高温能杀就杀，对不对？不管是外用膏或是任何东西指缘油也都一样这都是我们一瓶一瓶洗出来一瓶一瓶摸出来的，这个充满了我们的爱，充满了我们对于产品的一个照顾。最后烘完之后，我们收起来，要做成产品之前，还要再用酒精消毒一次，确认这个产品本身品质能够做到完美。各位，这么长的时间拆封了150个左右然后烘了100个，还有50个，还有50个瓶子待烘，待烘。养塑胶盆把它擦干给它晾干，晾干之后呢，就可以装烘好的瓶子。真是一个快乐的一天。这样弄其实就几个小时过去了，只是瓶子而已。
那有些人会问说啊，我们的产品为什么不能送到这个工厂去处理？那是因为小型的工厂它不做这么精细的事情，大型的工厂呢可以做，可是他们要求的量很大。通常需要个10000个才接单，那对我们也不太可能，因为像是我现在这瓶子500个就已经够我卖很久很久了。如果500个1个月就可以卖掉的话，1个月可以卖掉的话，那1年也不过6000个，那我还是不能够跟大厂下单。所以啊，在我们着重之前当然是要自食其力，把自己搞定。好，那我们瓶子的处理就到这边哈。好了，各位等等见。好，我们现在这个可爱的这个瓶子大军烘完了。那现在我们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把这些瓶子都放到我们的盒子里面去。放完之后呢，我们就会再用盖子盖起来，用塑胶盒封起来。最大的目的也是为了要避免这个粉尘霉菌的孢子跑进去什么的。放进去之前，我们还会再做一次最终的检查像是我看到这一瓶，这瓶就有点问题你看到吗？有它上面有点颜色。这瓶子本身没有问题，可是它在做瓶子的时候有瑕疵，这你看不看得到？因为有点瑕疵，所以这瓶就拜拜啦。随时随地我们都要把我们的瓶子做一个最确认，尽量不要让客人拿到不好的瓶子。这个是比较精致的瓶子，它价格比较贵，然后最低出货量也比较多。不精致的瓶子或是公版的瓶子就比较可以零售。那有时候我们为了品质就得妥协。那瓶子本身我觉得还可以多买就放着，瓶子也不会坏。比较麻烦的是原物料。原物料最容易遇到的问题就是原物料太多，保存的问题一样。好的原物料商是有一些基本的订购量。如果说我们想要维持漂亮的低价，有时候必须要妥协一下，进多一点。我们的机油原料是要用空运进来的，所以有时候多运一点可以分摊我们基本的运费。而且从欧洲把精油运回来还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第一个它是液体，而且它是一个高挥发性然后可燃的液体，所以它在过很多X 光机的时候，过很多检验的时候，它都是不合格的，因为它是危险物品。为了它可以空运，我们还要请第三方的检验中心然后发上去证明它是 OK 的。这些东西都会被加在我们的运费里面，而成为成本。所以买原料有时候也被迫需要买一大堆，那怎么办？那就回来好好保存开冷气好，那今天到这边。